三妹儿，南哥，你怎么来了呀？我找你好几天了，打电话也不接，发信息也不回。我这会儿在忙，你有啥事儿你得下班再说呗。啊？你？你等我下班再说呗。那你看你要吃点啥不？完事咱下班再说。那个吧。有。你这有什么吃的？米皮儿，还有油泼面。那给我来碗油泼面吧。油泼面。对。那你先做嘛。嗯。来，杨哥，你先吃，我先去忙了。哎，这店里没什么人，你坐嘛。我这会在忙。你忙我就走了，我就不吃了。啊？那行吧。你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不是给我我吃油泼面吗？你怎么给我搞碗白面啊？这面怎么吃啊？啊，我忘记给你调了。嗯。我现在给你调。好。放点辣椒。对呀，我就说你做油泼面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我有一点不在状态，刚忘记了。你这个态度你怎么上班？你心里肯定有事儿。没啥事儿，没啥大事儿。啊，放少一点啊。嗯，不辣不辣。嗯。他用的是我们家的辣椒吗？对。我去烧油啊，杨哥。好。油烧好了，你往后一点啊，杨哥。啊，泼油，没事没事。哇，好好好，哇，好香啊！好了，好了，你可以吃了，杨哥。还是你给我拌吧，你拌的好吃一点。啊，我给你拌吗？啊。也行。啊。好了，杨哥，你吃吧。哇，你这油泼面，你泼油泼面就是香哦。很久没也没吃到了。对啊，我尝一口啊。嗯，吃吧。看一下你在这做油泼面咋样？嗯。咋样味道？好吃。你做油泼面就是好吃，我有几个月没吃到你做的油泼面了吧？差不多。还是这么好吃。对。哎，我记得你以前说，你们这个辣子面是怎么做来着？我这就是自己碾的辣椒面啊。怎么碾的？就石碾子呀。什么是石碾子？你没见过？没有吗？我没带你去看过吗？那我带你去我们后面看一下。好吧。可以呀。走。正宗的陕西秦椒十年辣椒面，香而不辣，辣而不燥。十年辣椒面低温碾制，保留秦椒的原香原味啊！你看三过期这辣子好不好？没得是不是啊？这辣子，大家注意看哈，你看这个辣子好不好？可以啊，啊终于见识了十年子了，怪不得你这油泼面这么香，这么好吃啊！嗯，对，香而不辣，看起来挺辣，但是不辣。对，我这个辣子不常辣、啊。我买一点，一会儿我走的时候买一点好不好？照顾一下你生意嘛。你要辣椒啊？对啊，你要辣椒的话，那你等到时候你想吃的话啊啊，点击下方购物车就可以抢得到呀。啊，怎么抢？咱们购物车现在还有活动，啊、屏幕下方购物车一斤到手，这么两大袋，这么大两袋，现在去抢还送白芝麻粒儿啊。下方购物车哈，对，点下方购物车就能抢到啊。评论区链接是不是也可以？置顶链接也能抢得到。好好，那我先吃完我去抢好不好？对。哎 ，Summer， 哎，你老实给我讲，你怎么了？这个也跟你也没法多说，但是我最近确实是需要工作。你遇到什么困难呢？如果有困难的话，这次你不要在这上班了，我直接带你到城里去，到我公司去，我给你安排一份清闲的活，工资给你给高一点，好不好？按照经理级别的待遇给你，一定会帮你渡过难关。没事，不用的，杨哥，我觉得我可以靠我自己的双手渡过这个难关的，我也不想要依赖别人，不想要靠别人。我自己可以的。哎，那这样，那行吧，三妹儿。如果说我有什么地方可以帮助你的，你一定要跟我讲，好不好？嗯。我们是朋友嘛，对不对？好。嗯。那杨哥，那你先吃，我就先去忙了，不然等会儿老板该说我了。你这油泼面还真好吃。你趁热吃，等会儿凉了不好吃了。好。嗯。老板，来份软面皮。好，嗯，哎，老板，哎，你好，你是这老板哈？对对对，哦，这女娃在这儿，我看挺辛苦的，也挺能干的，挺勤快的，嗯，这个月要不多给她1000块钱？你别说我说的啊，工资都给她1000。好，好，我走了啊。好，嗯。